这不合适吧？可是，罗西娜小姐。哦，好的，我准备好了。请指示，金秘局一定不会让您失望的。有什么要求就尽管说吧。不要冒进，就按预定计划。下令吧，是你证明自己的时候了。铁。看来有收集情报的必要，该干活了，迪昂。我是不是太出风头了？作为情报人员，应该更加隐蔽才是。已经到达指定位置，请指示吧。我的指挥派上用场了吗？太好了，太好了！打起精神，可别落在后面了。哈！请下命令吧，我相信你的判断。谨遵吩咐。铁。
好了吗？侦查就交给你了，去看看吧，小云雀。别担心，我会完成任务的。不要大意，部队的后勤也要跟上。停！别松懈，还没到高兴的时候，等我们凯旋回国时再做庆祝吧。注意隐蔽，正面作战不是我们的强项。不要冒进，就按预定计划行动。请指示，机密局一定不会让您失望的。好的，我准备好了。下令吧，是你证明自己的时候了。有什么要求就尽管说吧。看来有收集情报的必要，该干活了，迪尔。谨遵吩咐。请下命令吧，我相信你的判断。已经到达指定位置，请指示吧。打起精神，可别落在后面了。不要冒进，就按预定计划行动。好的，我准备好了。有什么要求就尽管说吧。